谢总，你好，早上好。啊，那请您，早上好，请您给各位网友介绍一下您自己，可以吗？好，我在东非高原的埃塞俄比亚。我在这里向大家表示问候啊。我们在埃塞是主要做一些投资啊，在埃塞十年了啊，很高兴通过这个平台能够认识大家。好，薛总，我想问问你啊，就是你当初是怎么想到到那个埃塞去投资呢？因为本来十年前我大学毕业是在做贸易啊，因为做贸易呢，当时赶上阿拉伯之春啊，所以好多中东的客户呢失去了中东客户啊，那么在不得已的情况下，然后就到这个撒哈拉以南的国家来考察啊，一个很偶然的机会啊，我们在这边开始了投资。你等于是去东非去埃塞，到现在为止已经十年了，对吧？还是十多年了？对，十年。啊，在这里我想插一个小插曲，给各位网友知道一下啊，就是咱们是怎么认识的，对吧？是2012还是2013年的时候？具体那个年份我忘了。就是当时呢，我想去东非去旅游，然后我应该是在天涯上面还是在哪里，我发了帖。然后可能是你回答了还是怎么样，反正后来我就忘记那个背景，反正就是咱们在亚迪斯大贝巴我们见面了，对吧？对，对你当时非常热情的接待了我，所以我当时特别特别的感激你。后来呢，我们一直后来就保持联系，一直到现在，你看十多年了，对吧？对，算是网友啊加好友。对对啊，而且当时真的你还有你亚迪斯大贝巴那些朋友就非常热情的接待我，所以我一直非常印象深刻，非常感激。在这里呢，也是当着网友的面呢，我再感谢你一次，真的非常感谢你的接待，缘分吧啊。然后我还特别希望今后还有机会去埃塞去亲自拜访你一次，去看看你的那些事业，你的厂，你现在投资应该是非常大，现在对吧？也是靠这十多年来慢慢的滚动吧，啊，在滚动投资。从中国到那边投资之后，你经历的东西，你的所感所想，你都可以说，无所谓。其实呢，我主要想给大家来介绍一下非洲吧，啊，非洲可能在大多数国人的这个眼中，可能说夸张一点，可能还认为整个非洲是一个国家，啊，人们一想到非洲呢，可能会还觉得这个非洲就是一种贫穷和落后啊，这个毋庸置疑啊，毋庸置疑。但是呢，我们所处的这个亚迪斯贝巴，它是一个古老的这个埃塞俄比亚，它的首都是亚迪斯贝巴，它本身处在一个高原的环境啊，2000多米。亚迪斯贝巴的这个翻译过来呢叫 New Flower， 就是新的花朵啊，也就是说这个城市是一个鲜花之城。啊，类似于中国的昆明，那么我们这边常年都是盖被子，有它分两个季节吧，啊，一个雨季，从6月份，进入它的雨季，啊，然后9月份到12月份是它的小雨季，啊，接下来就是一个旱季，啊，所以它的这边的气候是非常的宜人，并且呢，这边它也是个鲜花的出口大国，啊，很多欧洲人啊，尤其是那个。荷兰人啊，比利时人在这边投资了很多的这个鲜花的工厂啊，那他们那个鲜花呢也是通过这个欧洲的交易市场然后流向全世界啊，所以啊，并且呢埃塞的这个航空业是非常非常发达啊，基本上埃塞俄比亚的这个航空公司是非洲应该是最大的一家航空公司，从这个地方呢可以直飞40多个国家啊，所以呢，并且这边也是非盟机构的非盟啊所在部，它的总部，也就是像我们每年开两会的国内开两会的时间呢，这个地方呢也就召开这个非盟会议，也就是54个非洲国家的领导人都会聚到埃塞俄比亚来，在中国政府援建的这个非盟大厦里面来开会
所以呢，这里的埃塞的人呢，他们埃塞应该还是一个历史古国，3000多年的历史。然后呢，它是人类发源地，在那个东非大裂谷有一叫发现了一块300多万三百年年，前的骨骼啊，300万年叫前的 Lucy 这对样一吧个？Lucy，人类骨啊，骼，应该目前 Lucy 对的，是的啊。所以呢，应该是国际上公认的人类的起源，目前认为。啊，就是从这个东非大裂谷走来出这来，样，发源，对，走出来，走出非洲嘛，啊，真正的走出非洲。所以这个国家的老百姓，我觉得挺好。当初来这个地方呢，因为当初来这边考察，然后呢，就是爱上了埃塞。当初在天涯写了一篇文章，可能就是爱上埃塞。我哦，估计当时可能你我也看是，见可你，能是在读到那篇文章。对，在那里看，反正是天涯，当时我记得，对。然后被置顶啊，可能最后到了20多万的点击量，然后呢，虚荣心作怪啊，既然爱上了 SM 嘛，那就继续往下做吧啊，然后这样就开始了这样的一个投资啊，也是一个很偶然的机会吧啊，大概的情况就是这样子。然后 SM 的人文地理，哎，就是它是1个多亿人口啊，所以它是一个人口大国。我们考虑投资，首先看的是它的一个人口，对吧？有这样一个人口基数，应该在非洲是排第二，可能是在尼日利亚之后，就是埃塞，对，就是第三上就是亿的埃这个及人了，应该是口吧？啊，对，第三名应该是埃及，埃及也是1个亿左右，应该是这是样是啊。然后呢，另外再一个就是啊，中国环境啊，就是气候比较好啊，所以不是非洲的国家都是人都是黑的，也不是非洲所有的国家都是这个热得不得了啊。所以这边的气候还是很宜人的，谢总，我插句我的感想啊，对，我发现呢，就是我们很多中国人呢，认为一谈到非洲就觉得非洲非常热，对吧？其实你说的那个东非大裂谷就是亚的斯大贝巴那里非常冷，我去的时候我就感觉冷啊，就我穿一件那个很厚的夹克还是觉得有点冷，所以你说常年是盖您被说子应该是是完全会，正确的。对，所以我们。一个是有一个市场，我们认为这个人口基数大啊，然后另外呢，这个埃塞呢是非洲的，中国不有一个"一带一路"，"一带一路"的桥头堡啊。2012年提出来这个"一带一路"之后，其实我们应该13年或者14年提出来，我们实际到埃塞呢是在12年到达埃塞，应该在它"一带一路"提出来之前，其实就在这个地方，当时的投资环境还很好。当然了，埃塞。去年经历了这个，过去2年确实很困难啊，经历了疫情，还有它的内战啊，现在物价也是飞涨啊，然后呢，现在的这个乌克兰和俄罗斯的战争对它的影响也是很大啊。主要是粮食，对吧？粮食的出口到埃塞，对吧？对，粮口啊，从那个那边呢需要中国的进口粮食。除了粮食，还有钢材啊，还有很多基础化工原料都是从那个乌克兰那边进口的。我记得这个当时，俄罗斯宣布对这个乌克兰进行战争的时候，当时呢，我是在英国啊，在英国。然后在那个时候呢，我就很担心啊，每天呢在刷刷刷新闻。其实我自己脑子里想的是啥呢？就是我就很担心埃塞的老百姓，因为他的这个收入偏低了啊。类似于咱们80年代啊，因为它的人均 GDP 在1000美金左右，那么老百姓的日子还是很苦，因为它处在一个工业化的前期，很多的这样的老百姓的这样日常用品呢，都是依靠进口。那么依靠进口，那么一个是它的经济体量太小，在目前的这样一个经济环境下呢，它的本币是在疯狂的贬值，啊，一个是它在贬值，然后另外呢。你想它一个进口的这样的一个整个国际上的一个环境啊，它的主要一个进口国乌克兰啊，又遭受了这样的一个战争啊，那肯定很多东西全部都停下来了，所以对它来是一种双重的打击啊。所以呢，我当初的最担心的就是埃塞老百姓的生活啊，因为他们的收入呢还是有限的啊，普通老百姓，因为它毕竟工业少嘛啊，工业少，然后普通老百姓还是主要以农业为基础。大国像处在工业化初期嘛，所以呢，我估计他的人均收入呢，可能也就2、3千比尔，那么换算过来，可能也就是
2、300人民币了啊。然而它的物价呢又比较高，你就可以想象啊。而它的基础生活用品，比方说他们吃的 Angela 啊，已经是从以前的5块币涨到10块币。所以呢，真正的老百姓啊，当然它的城市化率不是很高啊。当然了，现在亚的斯阿贝巴，因为它是作为一个非洲的政治首都，它的基础设施建设也是突飞猛进啊，并且这个中国也给它修了道通往那个吉布提的铁路啊。我记得你还说，你接下来会等我们吉布提铁路开通，你要过来坐一坐，体是验一的，下是的，我想对，啊。还有轻轨，对吧？对，亚的斯阿贝巴的轻轨啊，还有现在的很多高楼啊，50多层的这个商业银行大厦啊。还有这个金融街啊，全都起来了啊！如果要是没有目前的这个疫情啊，去年前两年的疫情，如果要是没有这个内战啊，又要不存在，他们呢会处在一个高速发展的时期。但是由于这个战争啊，把这个国家整个都拖入了，目前是局势是稳定了啊，但是呢，战争毕竟消耗的是这个社会财富啊，所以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下，等于他的这个社会财富减少。啊，那么当初消耗掉的东西，肯定要有人来偿还。那么现在就到了这个偿还的时候，是吧？所以这个社会经济很困难，同时呢，这个美国又在打压它，取消了它的这个出口最惠国待遇啊。所以呢，在这样的情况下呢，可能是只能说是指望中国也好，俄罗斯也好，或者是德国啊这样一些国家来够给他提供一些支持啊。反正目前呢，它的经济是比较困难啊，大概情况就像你说的。那我来说一句，你觉得如果是指望德国来帮助，有可能吗？我认为呢，德国属于西方体系的一部分，我认为呢是不可能的啊。另外呢，我想问你一下，你提到了内战，你觉得提格雷的内战有西方后面的影子吗？当然了，肯定是有的。那么。对，你是在德国啊，你对德国很了解。德国，我感觉客观的说啊，客观的说，因为埃塞呢，处于一个相对来说，因为它的在整个西方世界来说，对它不构成任何挑战啊，不构成任何挑是战，的，嗯。所以呢，对于它来说呢，应该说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公正的啊。然后呢，因为俄罗斯跟埃塞有渊源啊。欧洲的一些国家，像德国也好，他们派出了很多 NGO 啊，每年都有一定的这样的一个扶持计划啊，他们每年给这边也投一些资金啊，也是免费支持一些资金，这些东西都是有的。啊，对，你说到 NGO，现在我马上我的那个神经我就一紧了，因为我认为啊，西方的 NGO 可能大多数，我不能说全部，大多数也许呢，他们不是安好心的，真正是帮忙，也许呢，他是想施加一些什么影响力，我不知道你是怎么看。如果你觉得太敏感，你就不用说也可以。是，我本身也是对这一方面呢也是有所保留啊，确确实跟你意见差不多啊。我觉得可能是一些 NGO 不排除一些纯公益性质的 NGO，但是呢，大量的一些 NGO 也是一种渗透的一种方式吧。是的，是的。你觉得目前你的观察就是，埃塞俄比亚它的政府之间和中国政府之间合作或是关系怎么样？你观察？通过这次这个他的内战啊，通过他的内战，然后呢，西方呢对，埃塞呢又是以人权为借口，然后呢，基本上是对他采取制裁的措施。那么这样的就他呢，因为在经济上需要依赖中国，中国是他的最大的一个援助国，同时也是最大的一个投资国。在埃塞有1400家啊投资企业，中国的投资企业，因为这边号称是中国的埃塞版的小中国嘛。那么呢，就是通过这个内战之后啊，因为中国的这种不干预内政政策，我想呢，这个呢，在非洲呢，还是得到了大家的关注，并且他的政府呢，以前相对来说，现在目前的政府他还是比较亲西方啊，但是呢，我觉得通过这个内战之后啊，欧美可能在背后支持反政府军啊，给他们提供一些军事情报也好，或者武器方面的支持，类似于现在乌克兰和俄罗斯之间的这个战争吧。啊，西方起到的一个角色，主要是还是要把这个国家捣乱啊，弄乱，然后呢，这样子，他呢就是通过这种代理人战争呢，然后呢就是，我估计应该还是瞄准我们中国人吧，
因为中国人在这边有大量的一些投资啊，这样的话呢，就是可能是会使我们受到一些伤害啊，我感觉应该是这个样子。那么所以呢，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下，政府呢，因为中国的中立政策啊，我觉得中国的这样保持一种中立的政策，然后呢，并且使中国呢集中在经济上、经济建设上的一些支持，我觉得这样的走法应该是很对的。我觉得你的观察跟我的那个吻合度非常高。我也认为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内战肯定是有西方后面的影子，对吧？比如说提供武器啊、情报等等，他唯一的目的肯定是想把这个国家搞乱，然后呢，把中国这个所谓的“一带一路”把它搞咬黄。我认为是这样子，对吧？你说那个埃塞是“一带一路”非洲的桥头堡，那。对于灯塔国来说，他肯定是希望把这个项目把它搞黄啊，不让你中国在那里站稳脚跟啊，是吧？怎么说呢？我觉得中国人嘛，就是踏踏实实的把自己的事情做好吧，然后呢，中国政府呢也秉持一个，我觉得就是这样一个中立的原则集中的都是在经济建设上我觉得中国人给非洲的一种印象就是很勤劳并且一直在工作，我觉得就这样去做吧。然后很多事情，一些大的一些政策上面也好，大的国际上的一些背景也好。然后呢，我们不是整体的气候不是能改变。那么作为我们个体来说，我觉得就是把自己的事情做做好因为我们投资也好，一个是跟当地的可能是带来一定的这个社会效益我觉得当中国人在非洲发挥我们的勤劳然后呢，这样的把每个人我们自己的事情做做好，那么呢，提供了机会。然后呢，这样子的话呢，我觉得时间一长，是吧？然后呢，跟当地的社区，然后做一些互动支持当地的一些社区，回馈当地一些社会一些。然后呢，长期以往，我觉得人们会对中国人的印象也好，或者都会，其实我觉得在非洲，整个对中国人的一些印象还是比较正面的正面的。因为我想要是做一个社会调查，对中国的一些好感度，我想应该是肯定在70%-80%以上，所以呢，这些东西就是靠我们一点点干出来。我觉得中国就实干吧，庞大的环境由我们强大的国家在后面做背景，然后我觉得应该是我们就放手在这个地方，然后去干，就是跟当地人生活到一起，然后工作到一起，然后这样的我觉得，同时呢，也是我们中国实力的一个体现吧。也会传播一下中国的这样的一个软实力，这样一个文化。我觉得你说的非常好。另外，我还想问一个问题啊，薛总，就是你觉得经过这个他们内战现在相当于结束了吧哈？那他们的政府之间是不是可能有点向中国取经这种可能性呢？目前我觉得中国这种体制可能更加适合于发展中国家，对吧？这个观点我是同意的并且以我个人的观察，他们也是形成了这样一个繁荣岛这样一个繁荣岛。然后呢，各个，因为否则你在那种所谓的民主下，然后你很多党派林立，天天你的所有的精力都基本上在这样的一个互相之间的这样一种，拆台或者是论述自己的一种观点说服别人是吧？会造成社会的一种撕裂。我觉得。对于这种欠发达国家，我觉得相对来说，中央政府的力量要强一些要强一些。然后呢，这样的话呢，能够把他的各个不同的党派、不同的民族、不同的利益团体，尽量的通过这样一种相对强的这样一种中央政府，能够把它那个集中起来，然后呢，这样子一致对外因为它本身它的体量就小，如果你在内耗、内卷掉。那在这样一种情况下，你谈发展就太难了因为你本身你的起点都已经很低了，但是你的人口有1亿多人口所以呢，好多事情你不应该这样子内卷掉那么呢，我觉得我还是赞同他们还是一个声音一个声音，然后有这样的类似于我们国内的，然后呢一个党派，然后呢其他呢有加入到这个党派当中所以他的人口基数，他这个现在好像这个繁荣党应该有1000多万人口我觉得这样的话呢，就会形成一个比较，统一的一个声音
如果他们在尽早的度过目前的一个难关，在东方国家也好，西方国家的支持下，他能得到一些资金上的支持，然后尽早的回归到这个经济上，经济发展啊，以经济为中心，是吧？然后这样的能够把它过渡起来啊，我觉得这样子保持啊，因为他战前他始终是在过去的10年中也保持了将近7%到12%的这样一个超高速连续的发展，那这个国家还是很有希望。嗯，好，我总结一下吧。我觉得你最后的结尾部分说得非常好。那么我们希望呢，就是中国还有埃塞俄比亚今后的关系能够稳定发展，然后你的事业呢蒸蒸日上，好吧？非常感谢可你。以啊，欢迎有时间到埃塞来旅游来考察啊。我肯定会去，真的。OK，感谢好，你，拜再拜。见。